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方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口哨糖。口红糖。把这个果粉倒进去，蘸一下。猜猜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紫色，甜甜圈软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熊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果冻。小蘑菇糖。彩虹棒棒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橙子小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 ？AD 奶糖。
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